小河里面住着一只我从小养的鹅，吃的虽然虽是还去乡下的我们的日子过得多快活。就在河里面住着那个小鹅，小家里每天晚上都会喊，最近你们帮帮我，让我在你们身边。行吧。小河里面住着一只我从小养的鹅，它们吃的是也吃的是还去乡下的他们的日子过得多快活。开始了，告回去啊！你弄完知道吗？你的眼睛里有没有光芒？你的梦境里有没有光芒？我对你的三组里装大蒜，看他什么反应。哎，今天说的这个是谁？好，给我一块，来自己掰。吃吧，吃吧。真香。我得想个办法让他吃三组。这么厚啊！辣。这是点吧点吧，机会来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梅菜扣肉你吃吗？我吃啊，我昨天让你烤过了，我今天我也吃梅菜扣肉了。哎，梅菜扣肉，你真吃啊？我真吃啊！你这上面烤梅菜扣肉，我一定不知道啊。上面写着梅菜，这是暗号。那我吃饭了啊！你吃吧。
那我也吃了啊，不客气了啊，吃吧，味真好，味真好啊！哎，来吧，没菜呢？扣肉吗？没菜呢？没有菜呀，咱换吧。不换。吃呀，没菜。我找找呢。快吃完一会儿凉了。哎，吃饭了，一会儿凉了。然后我人头。我人头上。上了，哎呀呀呀！真臭的，这辅助我们像人头的辅助。哎，上面。你知道你能先来我这？这啥吗？先推打，打一下。哎，烦死了！我这想不够吃呢，送我吃啥呀？